大家好，欢迎收看《形影不离》。你知道吗？在北美洲，除了美国和加拿大以外，居然还有一个袖珍法国，这就是圣皮埃尔和密克隆群岛，北美洲最后一块法国殖民地。圣密群岛距离加拿大海岸只有25公里，由8个岛屿组成，总面积242平方公里，其中只有圣皮埃尔和密克隆岛有人居住。圣密群岛于1520年首次由葡萄牙人登陆，但在16年后却成了法国的殖民地。到18世纪时，法国的北美殖民地新法兰西就已经覆盖了有新奥尔良、路易斯安那州和包括加拿大在内数千平方公里的土地。但是在英法7年战争之后，法国被迫将加拿大和路易斯安那分别割让给了英国和西班牙，只保留下了大陆以外的圣密群岛。一直以来，渔业始终是圣密群岛经济的支柱，但从1920年开始，岛民们却陆续放弃了捕鱼，转而做起了走私酒的生意。因为那一年美国颁布了禁酒令，圣密群岛一下子就成为了向美国走私酒的中心，进而快速走进了前所未有的经济繁荣。但是当禁酒令于1933年结束以后，岛民们就又重新操起了捕鱼就业，可鳕鱼种群的逐渐枯竭，以及1992年加拿大政府颁布的禁止捕捞鳕鱼的禁令，几乎终止了当地的渔业发展。如今岛民们大力发展的是水产养殖加工和细腻精致的充满异国体验的旅游业。圣密群岛只有6000居民，其中90%都住在首都圣皮埃尔。因属法国，自然也是欧盟的一部分，但是非法国公民的欧盟国民不允许在岛上自由迁徙或从事商业活动，所以圣密群岛实际上就是北美洲的法国，文化方式和生活方式都是法国式的，人们的法语口语甚至比魁北克更接近法国大都市。在首都圣皮埃尔蜿蜒曲折的街道上，到处都是充满活力的商店和餐厅，既能享受法国美食，又可以在商店里练习法语口语。而这些商店也像在欧洲一样，每天中午12点到下午2点都会关门。这里的游客大多来自美国和加拿大，吸引他们的则是岛上独特的法国文化。在岛上，欧元和加元都会被广泛接受，不过你要是拿一加拿大的手机，那可就算是国际漫游了。离开首都，风景如画的岛上拥有很多徒步路径，而大部分地区都是光秃秃的岩石，那些色彩缤纷的木屋村庄则更加凸显出欧洲的味道。像大多数小岛社区一样，圣密群岛的人们非常友好，有时对陌生游客也会自发地说一声早安，即使在大雪纷飞的冬季，也会带给你无限的温暖。北美洲除了美国、加拿大，还有一个袖珍法国，你记住了吗？来次旅行长一点姿势，有什么问题请留言，欢迎转发点个赞，最后别忘了下期内容更精彩，我们形影不离。